外国女子情绪激动，原来她在台铁列车上脱下口罩，还爆粗口。因为我想说我没有办法直接强迫她戴，所以我想说请就是可能执法人员或是有这个权利的人来做。一旁女乘客只好赶紧找来列车长协助。事发在17号台铁往台中的列车上，这名外国籍女乘客没有戴口罩，隔壁乘客请清洁人员告诉列车长协助处理。没想到会中文的外国女子听到后瞬间气炸，飙脏话。一旁男乘客出面劝阻，却被她比中指，还不断咆哮。直到列车长现身，这才冷静下来。问题是我睡着的时候，我起来我就咳嗽，因为我在这个睡的时候我就会咳嗽。只是原本全程英文疯狂咆哮，但列车长上前关切后，才发现他的中文超流利。影片曝光后，不少人都说实在好眼熟，已经不是第一次在车上闹事。还有网友起底，外籍女子住在台中，还是个英文老师。我真的得到一个回复是，这个女生在台中的台中大道上面，直接红灯穿越人行道之后，逆向行走在台湾大道内侧上面。网友指控，不止在火车上，就连在路上也出现过夸张行径，而这次由铁警陪同，才冷静地抵达目的地。只是疫情期间违规摘口罩，还波及无辜乘客，争议事件再添一桩。三新闻李先奇、张许云、郭颖桃园报道。